这可真是一个好消息！米娜今天正式搬入新家里居住，她把燃气炉灶和一些枕头都拿到了新房里面。太阳再次从天边升起，新的一天如约来临。羊群们在羊圈里等待投喂，哈米德和萨米也跟着出来了。妈妈叫他们赶紧收拾物品，先去城区里催促燃气的问题，另外再看看有没有需要采购的物资。很多物品其实都没有采购好的，到时候一家人搬到新房里居住，肯定是要陆续去安排好这些家具。帕里亚又醒来了，小家伙在帐篷里哭闹。其实并不是小家伙自然醒的，而是米娜把他给叫了起来。妈妈刚要带着3个孩子出门，一辆运送材料的货车就来到了农场。他给米娜送来了一些搭建材料，也许是用于动物区域的建设，也有可能是要用在新房这边。工人师傅还没有来，米娜只好亲自返回了农场里面，和孩子们一起把货物先卸完后，才能够去城区采购物资。地上有很多水管是之前用来搅拌水泥使用的，他要先把管道给拉到旁边去摆放好，避免货车不小心压坏了。司机师傅运送来的是沙子，他按照米娜的指示去院墙边上把沙石卸下来。很快工人们也会来农场帮忙的。司机师傅把货物卸完，然后就要开着货车离开农场。米娜也要带着孩子们进城了。本来很早就能到城区的，但是被司机的货物给耽搁了。他自己都没有想到，工人会这么早把运送材料的车喊来农场。到达城区的第一件事，米娜就去了政府部门，申请自己燃气和电力的开通。上次他已经提交了资料，但是一直没有收到结果。这次去也当是催促工作人员尽快处理。其实上次我们看到的电力使用，是工人把电线接在了邻居的家里，勘察了一下房屋内部的线路有没有问题。工作人员回复的是2个月，所以米娜必须要回家耐心的等待，说是至少2个月。这个时间只会多不会少的。当地的办事效率我们也都有看到过。从电力部门出来后，米娜和孩子们来到了一家店铺，这边有出售布料和枕套的，家里已经有了毛毯了。米娜想看看有没有合适的布料，买回去制作隔帘或者窗帘使用。之前在山区生活时，妈妈也是自己购买布料去制作被子和家庭用品的，对于米娜来说比较简单的。米娜在选购整套的时候问了哈米德和萨米的意见，小家伙回答妈妈他也不知道，妈妈只好自己去挑选一块。如果是用来作为枕套，那还真的是要买深色的，但要是用来制作窗帘的话，这种布料是不适合的。米娜叫老板帮忙裁剪一些出来，她只需要其中的一小部分，暂时不清楚用来干嘛。在购买布料期间，妈妈告诉了哈米德，今天无论他在这边怎么哭闹，自己都是不可能给哈米德买玩具车的。家里的玩具已经很多了，再这样买下去，米娜可以在门口摆个地摊卖2手玩具了。老板是一个很会做生意的人，让米娜看看自己货架上别的布料，如果一起购买的话，他可以多赠送一些给米娜。除了刚才挑选的那块，米娜又叫老板帮自己拿了一张另外一种颜色的布料。可能看到这里，很多网友觉得他是在浪费钱。建设房屋的目的就是为了保留孩子在自己身边，如果房屋内的环境和设施超越不了前夫，萨米也是会和阿扎达同样的遭遇。米娜要尽力去把房子打造得更加漂亮和大气，才能够向城区提出申请，把阿扎达给接回身边来生活。这可是妈妈一直以来都在考虑的问题，没有去投诉前夫，只是时间还没有到。
昨天农场来了2位师傅，他们帮助米娜解决了露台的水泥铺设，还搭建了一处户外炉灶。很多人建议把炉灶挪到边上去，现在都已经搭建完了，就没有必要去改动位置。在师傅们离开之前，米娜说了要采购材料，去建设羊群们生活的地方。新房的装修已经是到此为止了，卧室的大白还没有刷，小编认为他可能不会刷大白了，也有另外一种可能是没有买到材料，所以我们可以再等等，看看后续他会不会去解决。购买好了布料之后，米娜带着孩子们来到了另外一家店铺，这里是出售挂饰的地方，她要看看有没有适合的挂件，购买回去作为装饰品使用。这边不仅有挂件可以购买，还有很多手工小玩具，并且价格很便宜，类似于国内逛街时遇到的那种2元店。米娜给萨米买了一块小玩具，拿在手上转圈锻炼臂力的。哈米德什么都没有买，这边没有他喜欢的。小哈总是想让妈妈买玩具车，其实每次买的都是差不多的，拿回去玩几天就腻了。以前很多网友在说米娜的手上戴了镯子或者首饰，之前她带阿扎达去买装饰品时，也有购买过很便宜的手镯来戴，只是装饰去使用的而已，不值什么钱的。老板帮他把单结算完后，来城区的第2件事情就已经完成了。最近他们都在持续往返城里，这可能让人感到了不太好，但是他最近搬家，是必须要去采购物品的。这次一家人来到了之前购买地毯的地方，米娜要买一块用在走廊上面，可惜这边的地毯价格偏贵。米娜在里面查看了一番，她自己觉得如果拿去铺设在走廊，这个价格是不划算的，所以就没有考虑购买下来，而是要重新去看看别的地方。在前几天买地毯时，一些网友也问过类似问题，米娜已经有了很多地毯了，为何还要来城区买新的？就比如我们买了新房装修完，不可能去老家农村把家具搬过来使用吧。来到第2家店铺后，米娜告诉了老板自己的需求，让他帮自己看看有没有合适的地毯。这边出售的都是2手地毯，妈妈选好款式后，老板就帮她把地毯给卷起来，然后一家人就能够离开这边了。今天的采购到此为止，米娜要去买一些菜回去庆祝一下。帕里亚在妈妈的肩膀上咿咿呀呀叫喊，小家伙这个时候已经醒了，早上妈妈刚把他抱起来，帕里亚还有一些闹腾。米娜带着孩子们来到了城区，这边有出售卷饼店铺的，她要准备购买一些食物。孩子们早餐都没有吃，就跟着妈妈在城区晃悠了半天，估计现在肚子也已经饿了。在吃饭之前，米娜叫他们把手上的脏东西清洗干净。从之前的生活里，哈米德和哥哥已经习惯了饭前洗手了。卷饼还在制作，米娜先给2个孩子买了饮料，这是他们最喜欢喝的食物之一。帕里亚现在还小，妈妈就只能和他一起喝1瓶。哈米德和哥哥一直在望向厨房，他们已经等不及要吃卷饼了。妈妈今天没有给哈米德买小零食，这家伙在路上也有抗议过，但对于米娜来说抗议是无效的。在采购物品前就告诉了他，玩具和零食今天都不会购买。吃完了午餐后，米娜还要去买几条鱼回去，就当是庆祝今天一家人的乔迁。前段时间妈妈还有说过要叫工人师傅来帮忙搬家，所以今天萨阿迪会按时来农场为米娜安装暖炉和燃气管道。他昨天去城里购买了软管回来，这个主要是用于传送燃气的。邻居也答应了米娜这个要求，网友们就不用担心成本高不高，又或者会不会太麻烦。一根塑料管道我相信花不了多少钱的，米娜就只要了1条鱼，够他们和孩子吃就行了。工人师傅今天不在农场吃饭，另外还要买一些别的肉食回去，放在冰箱里储存起来。网友们看到米娜在搬家，纷纷给她出主意，让一家人去采购新房里必备的电器。其实大家也别太着急，米娜肯定是会采购的，只是现在时间还没有到而已。她说了要买冰箱和洗衣机，这些都是能够在生活里用到的。米娜买了1只鸡肉外加1条鱼，她交给老板帮忙结算价格。这是来城区里的最后一件事情，买完单就要返回农场那边了。
返回农场之后，妈妈叫萨米和哈米德把地毯拿到新家里去，他们待会就去旁边放置家具。妈妈先要回去哄帕里亚睡觉，她在外面跑了一整天，这个时候是很容易入睡的。露台上还有一块地毯，米娜要把它用在卧室里面，其实被我们称之为卧室的地方，不知道米娜会不会在那边居住。实际上大家也都知道，她和孩子们对居住的位置并没有要求，她在哪里都是能够入睡的。地毯上的卫生打扫干净了，米娜要把它给卷起来，然后搬到新房那边去。哈米德和哥哥也过来一起帮忙。前段时间米娜的脚受伤之后，现在也都恢复得差不多了，她可以不用使用拐杖走路。医生说脚上可能会留下后遗症，不过只是偶尔会出现疼痛，对方说可以依靠吃药去缓解症状。在萨米和妈妈搬地毯时，工人师傅来到了农场，他们约定的时间就是现在，所以师傅也没有迟到，即使来得再早也没有用。米娜在外面购买新家用品，没有地毯可以去装饰房屋。工人师傅过来之后，他就接过了萨米和哈米德的事情，帮助米娜一起搬地毯。两人先把地毯放在了露台上，师傅就问米娜自己要帮忙做什么，她回答去给自己安装燃气管道，软管已经购买好了，从邻居家到这边需要40米左右，昨天预计的是35米，但是软管是要从空中走线的，所以购买长一些可以避免到时候不够的情况发生。米娜跟师傅沟通好了，她现在就要去搬自己的暖炉了，这也是昨天在城区采购的。萨米带着弟弟去搬枕头，多为母亲分担一些工作，一家人就能够早日去居住新房。工人过去搭把手，米娜一个人还是很难把暖炉给顺利地搬到房间里去的。昨天工人师傅说了，米娜的新房燃气还没有开通，暂时要等2个月的时间。城区的燃气公司还需要审核或者考察农场的安全性，然后才会给他们开通燃气。这个时间大概是2个月左右，他只能去请求了邻居的帮忙。大叔对米娜非常友善，答应了帮助他解决这个问题，并且只收取米娜正常用量的燃气费。网友们纷纷表示不建议米娜去购买管道接通燃气，毕竟只需要等2个月的时间，他们就可以正式开通燃气了。如果天气比较暖的话，我相信米娜肯定也会和大家的想法一样，但是最近气温很低，晚上的温度能够到达0下，如果房间里没有暖气使用，他们是很难度过寒冷的夜晚的。另外2个月后当地就要进入春季了，所以那个时候就算城区开通了燃气，他也没有必要去使用暖炉了。